在你看这个报表的时候，根据你的会计师的业务专业知识还有你的经验呢，很快的看出哪些数字是异于常态的，我们就要进一步去看说它为什么跟平常的表现不一样。在这个快速变化的商业环境中，财务数据扮演着企业和投资者的关键信息源，而会计师作为数据诠释的大师，拥有独特的洞察力，帮助我们深入了解企业的风险与机遇。在今天的节目中，我们将与专业的会计师进行对话，揭开会计师对财务报表的独到见解。数据诠释的力量展现企业的本真，财务报表是企业运营的重要组成部分，而在这其中，数据扮演着无可替代的角色。作为会计师，他们不仅仅是负责汇总数字，更是负责为数字赋予意义和价值。你有问题，我们有答案，欢迎来到天下综文谈之有问必答。今天呢，我们将会探讨金融报告还有分析这个关键的主题哦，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个金融报告啊，对于企业还有个人的重要性，还有呢，就是会计师在其中所扮演的关键角色。让我们一起来欢迎李崇正李会计师 ，Edward 您好。大家好，我是李崇正会计师。李会计师，想要请教一下，这个金融报告对于企业还有投资者有什么样的关键意义呢？金融报告就是在讲这个会计啊财务的这个报表，这个报表主要的组成是有包括资产负债表啊、损益表，还有这个现金流动表，这个三个表啊、对于公司的管理阶层跟投资者都非常的重要。对于公司的这个管理阶层呢，必须从这个资产负债表、损益表还有现金流动表来做一个管理的一个决策的一个依据。然后呢，那个投资者呢也要能够分析这个财务报表来作为他们投资决策的这个参考啊。所以针对公司的阶层还有投资者，他有不一样的这个重点。嗯哼，哎，那这会计师啊，又是如何的去解读还有分析您刚刚提到的这些报表呢？首先从这个资产负债表呢，那我们就是要看这个公司的这个财务是不是很健全。那公司这个资产负债表当然就是包括资产还有负债，还有这个股东的权益，它的现金的这个部位是不是够，然后它的就 working capital 然后营运资金是不是够，然后负债比例是不是很安全很健全。对于这个损益表呢，那就可以看出说这个公司的营业的这个成长趋势，还有它的获利的能力，还有它能够偿还这个利息的这个能力是不是够。所以这个报表是对公司的管理阶层是很重要的。嗯哼，对于会计师来说啊，他就是用他的火眼金睛来看清楚那一些数字，对于这个企业或者个人来说呢，到底是好还是不好。那这些数字是不是也一样的可以做风险评估还有业绩的分析呢？李会计师，可以的。风险评估的方面主要是透过 ratio 的 analysis 哈，各种比例的这个分析啊，比如说它的 current ratio， 还有 quick ratio， 还有它的应收账款的回收周转率，啊，应付账款的这个周转率，还有它这个股东投资额的这个比例，这些都可以来评估啊公司的这个财务是不是很健全。然后呢，关于这个公司的，比如说毛利润率是不是够啊，还有它的固定开销还有变动开销对于这个销售的这个互动关系，这个都可以来做一个评估，来分析公司是不是财务上方面很健全，然后这个营运方面又是一个很赚钱的一个企业。嗯哼，李会计师，在您从业这么久的时间当中啊，我直接想请教您一下，你是不是把财务报表啊从头到尾都把它放好，从头到尾看了一次之后，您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些金融报告跟这些分析的过程当中啊，到底什么是对企业好或是不好，什么是对个人好或是不好的，马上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出来。可以，财务报表我们首先要用一个很锐利的眼光去分析哈。那意思就是说，在你看这个报表的时候，其实根据你的会计师的业务这个专业知识还有你的经验呢，你可以很快的看出哪些数字是异于常态的，
啊。那如果是异于常态的话，那我们就要进一步去看说它为什么跟平常的表现不一样啊。那从这边再去仔细去挖，所以用这种方式你就可以很快看出这个报表哪些地方它的风险性比较高，哪些地方你必须要特别去注意。嗯哼，那金融报告当中有没有一些比较常见的错误，会计师应该要尽量去避免的呢？有的财务报表呢，尤其是上市公司或者是要跟银行贷款的这样的企业，他们的报表，有可能会去故意要去把它的业绩做大，就是业绩还没有发生的，他们就先把它提前的这个提作为公司的这个营业额，或是有些费用已经发生了，他故意不提列，会有一些隐藏性的这种负债。讲一个比较专业的术语，就是公司的这个财务长有可能会像餐厅的厨师一样，他会去 cook the book， 就是把这个报表加一些调味料啊，把它让它看起来的非常的美味可口啊。那实际上这个是会误导这个投资者。嗯哼，这个呢就要用会计师的火眼金睛来看出来到底每一个数字背后的意义到底是什么了。作为会计师呢，他不仅仅是要负责总会数字啦，更是要负责为数字赋予意义还有价值咯。当然啦，每一个数字都蕴含着企业的过去还有未来，会计师们呢用他们的智慧还有专业一直在诠释着这些数据的真正含义。你有问题，我们有答案。感谢您收看今天《天下纵观谈之有问必答》，也欢迎您在我们的 YouTube 频道 SkyTalk US 以及有问必答的脸书上面留言，让我们一同探索各个生活面向，提升智慧还有生活品质。